开始。尊敬的老师，敬爱的同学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来自 YMC 学校中四的周浩南。今天我演讲的题目是我们共同拥有的回忆。有人曾说过，在生命中再无聊的时光也是限量版。有时候，直到一些珍贵的时刻成为了回忆，你才会真正意识到它的价值所在。对于我来说，总有那么一些回忆被尘封在记忆的深处，时光的长河之中，犹如那一杯上品碧螺春，清香袭人，沁人心脾。还记得那年14岁的我，满脸青稚，带着不安与期待，告别了父母与伙伴，来到了这个陌生的国度——新加坡。在这里，一切都是陌生的，陌生的国家，陌生的街道，还有那些不同肤色的人们，在这个国家融洽而又自然地生活着。曾经的忐忑，如今还历历在目。然而时光如水逝，岁月如飞鸿，眨眼之间，我竟然在这个国家待了不算短暂的时光。而在我的生命当中呢，仿佛也落下了苍劲有力的一笔，浓艳的墨色晕染成了一幅云贵隽永的画。大概最让我印象深刻的是，我们学校同学每年都嘟囔着不想去，却又不得不硬着头皮去的露营吧。3天2夜的露营，有吃有住，还能欣赏到各色优美旖旎的风景，这应该是一件让人兴奋而又期待的好事儿。然而，对于参与过的学生们来说呢，那大概是一件难言苦楚的悲剧吧。那时候老师就对我们说啊，要去马来西亚露营了。乍听闻这样的消息，大家却只想到我们去年露营回来以后，众人狼狈不堪的模样。如今再次听到要去露营的消息呢，皆是一脸苦大仇深。但是民众的反抗遭到了镇压，我也只好和同学们收拾好背包以及行囊，带着风萧萧兮易水寒的壮烈，踏上了前往马来西亚的公车。我们来到了风景如画的度假村，精致且别具风格的建筑错落有致，被苍翠欲滴的群山包围起来，美不胜收。然而我们都没有被这样的景象骗过去。根据以往的经验来看，后面肯定有陷阱在等着我们呢。果不其然，我们很快便被带到了山里。这里可没有想象中那么美丽。前几天可能刚刚下过一场雨，空气虽然清新，但土地湿润泥泞，树叶腐烂以后的气味呢，也并不是很好闻。各种蚊虫仿佛也嗅到了人血肉的香气，扰得人烦不胜烦。山里边设置了各种各样的障碍，而我们需要借助各种各样的工具去通过这些障碍。显然，这是为了增加度假村趣味性而特地设置的。那些障碍有巨石、树桩、被钉子钉在地上的渔网等等。但是有些考验，凭一个人是肯定过不去的。考验的无疑呢是同学们之间的团结。在树林中探险，并不如想象中那样美妙。同学们是无所不用其极啊，匍匐着爬过那离地仅有20分米的渔网，手脚并用爬过1人多高的横木。嬉笑与打趣几乎无处不在。我们身上的衣服都被泥土弄脏了，手臂以及腿上呢也都是蚊子叮出的包。能保持风度和姿态的人寥寥无几。当老师让我们攀爬那2人多高的巨岩时，众人面面相觑。虽然有老师从旁辅助，但是只靠这1根绳子这样爬上去，难度也不算是小。这种时候自然不能让女生先走了。男生们互相看了看，便自觉地排上队走上前，尝试着攀爬的难度。虽然有人失败了，但是陆陆续续上去的也有不少人。他们站在岩石之上，伸出自己的双手，帮助下方的同学爬上来。有人为他们加油鼓劲。蓦然间，我心中升起了一股豪情。直到我手抓住那粗粝的麻绳，我的心中都变得平静而又坚定。我双手用力将自己向上拽。然而这岩石有些光滑，我脚下一错，险些摔下去。我听到有女生忍不住尖叫出声，好在反应尚算灵敏，赶快拽住了麻绳，才没有摔下去。嘿，手给我！一名身穿白色衬衫的男生对我喝道，从上面伸出了他的手。我不认识他，因为我们每个年级每个班的人都被打散了，分在各自的队伍。可是此时认识和不认识又有多么重要呢？谢谢了啊！我轻声笑道，握住了对方伸出的援手，顺着对方的力道顺利爬上了岩石。当我站在这岩石之上的时候，
我听到了掌声与欢呼，偏头看去，人人面上都带着笑。通过所有的障碍之后，我们得以下山。此时同学们可都是说狼狈不堪，然而谁也没笑话谁，互相都带着忍俊不禁的笑意。大概困难才能磨练一个人吧，那就是我们共同拥有的记忆，有过欢笑，有过暴躁，有过疲惫，也有着兴奋和青春蓬勃灿烂的味道。直到离开的那天，松了一口气之余，也感到了一点怅然若失。回过头去看那短暂停留的度假村，便能想到3天以来我们所有的喜怒哀乐，满满的渲染成了色调丰富的油画。那是我们共同的回忆，虽然青涩，却让人回想时忍不住微笑。那是我们共同的回忆，犹如陈年酒酿，日久生香。那是我们共同拥有的回忆，或许有时会摔得遍体鳞伤，但不过痛，哭泣时也要带着笑。那些散落在时光流年深处的曾经，那是冬日的阳光铺洒而下的温柔，让人有着温暖的力量。那些就是我们共同拥有的回忆啊！我的演讲完了，谢谢大家。